好，欢迎各位同学进入第七堂课，好开心哦！你看，你已经学会了什么？慢歌、弹法，还有快歌的咚哒哒哒哒哒，还有切音咚咚哒咚咚咚。所以你以后只要会分辨这一首歌是抒情歌。还是轻快的歌，你就可以用这两种节奏再加上一些变化把它弹出来了。好，那在整个架构上面你就会非常的清楚。那这一堂课啊，就是补充一些比较少用的一些节奏，但是也是很常看到的，好，把它补充进来，让你学习的东西更完整。好，第一个常见的是所谓的华尔兹，华尔兹就是三拍子的弹法。那想法非常简单，就是嘣恰恰嘣恰恰。好，那把一拍变半拍就变嘣哒啦啦哒嘣哒哒哒哒嘣哒哒哒哒。好，这个在国内的歌不会太多，但是在国外的歌其实还蛮多的哦。好，那因为很开心，所以哎，弹个生日快乐，开心嘛，所以用这一把来。这是笑脸哈，好，那先偷弹一下最后一句，好，啊，最第一句好了，好，这样才不会唱错 key 哦。所以你在跟那个朋友庆生的时候，最好把最后一句弹出来，好，这样大家才不会唱错 key。好，准备好，你看，祝你生日